我叫林春兰，一睁眼成了1980年渔村里的新媳妇。原主也叫了林春兰，娘家世代打鱼，今天刚过门，倒贴一条陪嫁船，嫁进了这张家二房。跪着的这两个是我公公张守海，婆婆徐秀莲，站得最高、说话最横的老太婆是当家奶奶张老太，旁边这两口子是大房的张守山、刘桂香，那个处在角落闷得像块石头的，就是我那位新婚相公张景年。哭什么哭？跪什么跪？我还没死呢，用得着这么咒我啊？娘，那条船是景年媳妇的陪嫁，是人家娘家的东西，我们不能要啊！哼，什么他的你的？进了张家的门，人是张家的人，东西就是张家的东西。就是，文斌明年要进城赶考，处处都得花钱。二房娶个媳妇儿，赔了条船，正好补贴文斌读书，这叫肥水不流外人田。我把话撂这儿，今晚不交出船契，你们二房明天就别想在这个家吃饭。人还没进门捂热乎，就惦记上我的嫁妆了。公婆只会跪，相公只会忍，这一家子是把软弱刻进骨头里了。既然没人替他们出头，那就我来。你怎么出来了？外头凉，快回屋。爹娘，地上凉，起来说话。媳妇儿，你别掺和，奶奶正在气头上。哟，新媳妇儿，头一天进门就知道往人堆里凑热闹啦。打鱼人家出来的野丫头，就是没规矩，长辈说话哪有你插嘴的份儿？儿媳刚进门，还没来得及给您敬茶，倒是先听见院里这么热闹，说要用我的陪嫁船去补贴大房堂哥读书。什么？你有意见？一家人不分你我，你那船给文斌读书用是你的福分。福分我领了，不过奶奶，这船是我娘家爹娘拿命换来，白纸黑字写进陪嫁单子的私产，哪怕是旧社会的妾，夫家也没有资格私自占用嫁妆，就算死了，也该由娘家人前来取。天底下最没出息的夫家，才会打女人嫁妆的主意。我看今天谁敢动我的陪嫁船一下，咱们马上请村支书来断个是非黑白。娘，这白馍是给谁的？大房的。文斌念书费脑子，你大伯下地要力气，咱二房吃杂面就行。凭什么白馍全进大房的嘴，二房只配啃黑面？春兰，使不得，你奶看见要骂的。娘，我来分。骂，我担着。谁分的馍？二房什么时候也配吃白面了？我分的。上柜交公粮，二房出了粮，赌多2成，多出多交粮的反倒吃黑面，躺着念书的倒顿顿白馍，这道理搁哪儿说得通？文斌是读书人，将来是要考出去光宗耀祖的，能跟你们下力气的比？念书好啊，念了3年，去年公社招工，你考了倒数第1，这书念的是把白馍都念进肚子里了吧？反了你了！一个新媳妇儿，天天在这儿挑3拣4，我看你就是存心搅这个家。大伯母，我不是搅家，我是想把家搅明白。您天天喊一家人一家人，那问您，一家人是不是该一碗水端平？我端平了，端平了。那好，二房干7成的活，公分计3成，白馍大房吃，黑面二房啃，卖我的陪嫁给大房娶亲。奶，您这碗水端得比屋檐还斜，水都泼我脸上来了。大伯母先别急，这些账我一笔一笔都记着呢。今儿先说说馍，白馍平分，谁也别多占，这事儿就闷定了。春兰，你今儿跟妈跟大伯顶成那样，他们不会善罢甘休的。我知道。那你还……景年，我问你，你在这家里活了20多年，天天干重的活，吃最差的饭，凭啥？因为你从小被教着要听话，要忍，要让。忍到最后，连自己的媳妇儿、自己的嫁妆都保不住，不甘心。不甘心就对了。这个家的规矩是人定的，不公平就必须改。
我不是要跟谁作对，我是正义公道。小何，藏什么呢？嫂子，没藏什么。被小何当宝贝一样看，这家里真正想念书的，到一本新书都谈不上。想念书，奶说女娃念书没用，早晚是别人家的人。谁说的？嫂子告诉你，女样能念书出人头地，你只管念，往后这书本学费，嫂子给你想办法。这个家，病根不在穷，在偏心。再把二房的血一口一口喂给大房。老二一家去东头那片滩翻地挑粪，把那2亩盐碱地整出来。我们大房就近除草，轻省点儿。慢着，大伯，东头那片盐碱地又远又难整，一天顶别处2天的力气，凭啥全推给二房？怎么，嫌累？一家人哪能挑肥拣瘦？对呀，一家人。既然一家人不挑肥拣瘦，那咱换换，大房去东头，二房就近除草。大伯乐意不？季公园同志，我问您一句，这活分下去，工分是怎么计的？这按老规矩，2家的活都记在户志张守山名下，年底统一分。户朱张守山名下。那就是说，二房累死累活整出来的工分全记在大房头上，年底大房说给多少就给多少。可不是嘛，往年张家二房干的最多，分粮最少。各位叔伯婶子都听着，我不是要闹，我就问一句公道话：谁干的活，工分记谁名下，天经地义吧？二房出的力，凭啥记在大房账上？这是我们老张家自己的家事，工分是生产季记的，不是您家灶台上的事儿，这叫集体的公道，轮不到您一家说了算。季公园同志，我提议，从今儿起，二房干的活，工分记二房名下。在场这么多乡亲都是见证。守山，这事儿是你们的不对，谁干的活记谁的工分，这是队里的规矩，你怎么能一股脑记你名下？我这不是一家人图省事儿吗？省事儿也不能占自家兄弟的。季公园，从今儿起，张家二房的工分单独记清楚。村长说的对，这些年是我糊涂，任人欺负。往后，我张守还干的活，我自己的工分，我得记明白。春兰，今儿多亏了你，爹活了大半辈子，没今儿这么痛快过。爹，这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，是您自己肯挺直腰了。春兰，我想通了。想通什么？以前我总觉得忍一忍就过去了，一家人不值当撕破脸。可今儿我看明白了，你越忍，他们越蹬鼻子上脸。忍不是本分，是窝囊。那你打算怎么办？我陪你一块儿争。这个家，凭啥二房就得低人一等？我张景年也是有手有脚的男人。好啊，翅膀硬了，当着全村的面让你大伯下不来台，我们张家的脸都让你丢尽了。就是一个新媳妇跑到晒谷场撒泼，也不嫌臊得慌。奶，大伯母，我今儿没撒泼，我说的每一句，村长都点头认了的。要说丢脸，是占自家兄弟工分的人丢脸，还是要回自己那份公道的人丢脸？这脸啊，不是我丢的，是有些人自己不要的。您要真心疼这张脸，往后就把秤端平了，秤平了，谁也挑不出理，这脸自然就正回来了。你这是？工分争回来了，磨分平了，可这些都是小打小闹。真想让二房挺直腰杆，得靠我自己挣出一片天。文斌，这是家里凑的，你去县城补习的钱，可着劲儿补，明年一准考上。那是，咱文斌将来当了干部，坐办公室喝茶看报，谁不高看咱张家一眼？哪像有些人一身泥腥味儿。奶，我也想去学堂，跟着旁听也行。女娃念什么书？早晚是泼出去的鱼，念了也是给别人家念的。有那闲工夫去灶房帮你婶烧火？就是，你个赔钱货也配跟文斌比？奶，文斌念书这几年的账，我给您算算。
头一年27块，第二年34块，去年连补习带下场考试41块，3年100来块，还不算白吃的那些白馍。你算这个干什么？我不是心疼钱，我是想说这100多块是全家省吃俭用二房下死力气挣出来的。可这钱砸下去，换来个啥？文斌，去年公社招工你考倒数第1，全国考中专差60多分，3年100多块，愣是没听见个响。这书念的，钱花了，脑子没劲啊！我们文斌那是文章做得太深，那些人是有眼无珠，看不懂我儿的才华。哦，他们都看不懂，就大伯母您看得懂。那感情好，您这么有才，怎么不去替文斌考一个回来？我今年一定考上。年年都说今年一定，这话我耳朵都听出茧子了。奶，您再看这个。你这是啥意思？这是文斌淘汰的旧书，小何捡着，一个字一个字自个儿抠着认，没人教，没钱供，书角都翻毛了。您瞧瞧这字，这笔记，文斌花100多块念不进去的书，小何捡本破书无师自通。奶，这才是真正念书的料。小何这孩子，夜里就着月光看书，我看见好几回了。是当娘的没用，护不住你。哟，记2笔字就成念书的料了。老二媳妇儿，你可别哄我们小何，她一个丫头片子，认得再多字，将来还不是洗衣做饭、生儿育女？书念得越多，往后更嫁不出去。大伯母，您这话我可要记下了。等哪天小何出息了，坐进办公室，喝上您说的那口茶，我头一个来问您，当年是谁说他这辈子只配洗衣做饭的？那又怎样？女娃就是女娃，念出花来也是别人家的。奶，如今是啥年月了？城里女娃能上大学、当医生、当老师、当干部，谁规定女娃念了书就是白念？这样，奶，文斌的书家里接着供，我不拦。可小何念书的钱不用家里出，我供。嫂子，真的？嫂子说话算话，你只管好好念，将来念出个样子，让这些说女娃没用的人看看你的本事。小何念书的事，我也出一份力。她是我妹妹，我这个当哥的，不能让她连本书都念不上。嫂子，我一定好好念，不给你丢脸。将来我挣了钱都还你。傻丫头，嫂子供你不图还，你只要记住，女娃不比男娃差，只要肯拼，命是自己的，谁也夺不走。春兰，你今儿说供小何念书，我知道你是想给他挣条活路，可这钱的事儿你别愁，我心里有数。那我陪你一块儿想办法。你护着我妹妹，护着这个家，我张景年不能光站在后头看着。哎，这是张家吧？俺妹子春兰嫁的是不是这户？这就是张家吧？我们是春兰的娘家哥，爹娘不放心，打发我俩来瞧瞧妹子。先别叫哥，你在这边过得好不好？那可不好说，二房一直住那漏风偏屋，住那儿。就爷说笑，春兰进了张家，那是掌上明珠捧着供着。明珠不明珠的，我这手上的茧子知道。睡补丁被，用豁口锅，这就是你们捧的明珠？这不是刚安置？刘家嫂子，话我搁这儿，我妹子从小教养大的，人可以嫁过来，气不能受。今儿这些要再让我听说她受半点委屈，我们林家兄弟可就不是拎着鸡蛋上门了。亲家兄弟，这事儿是我张家不地道。您老是明白人。妹子，跟哥回家，爹娘想你了。闺女，瘦了一大圈，桂芳，把老母鸡宰了炖上。我的儿，你爱吃的红烧鱼，娘全给你做。贤婿啊，坐。我这闺女爷儿仨捧大的，没受过一天气。我把话说敞亮，闺女交到你手上是信得过你，你要待她好。我林家拿你当亲儿子，我这俩儿子的拳头可不认女婿。爹，您放心，谁欺负他，先过我这关。我妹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。妹夫，那条陪嫁船是我们爷仨凑的，我大哥攒了3年娶媳妇儿的钱，全贴接了。不过那船是我们林家给妹子傍身的，谁要动他一根钉子，就是打我们林家的脸。妹夫，这话你也替我传给你张家的人。大哥，这话我记下了。那船我拿命护着，谁也别想动。
好女婿，这是点钱，贴身收着，憋屈了就使劲花。妹，记住，受了欺负，一句话，哥套车来接你。这婚不成也没啥，哥养你一辈子。哥，有你们这话我就有底了。可我如今不是从前那个只会掉泪的春兰了，这口气我自己争，还要争得漂亮，让看不起我的统统仰脖子看我。好志气，是咱林家的种。春兰，这2天我心里堵得慌。你在养娘家是宝，到我家成了受气的，是我没用，护不住你。这些委屈我一笔一笔记下了，往后这个家我跟你一块扛，你受的苦我加倍还你。谁再欺负你，先过我这关。王婶，出什么事了？春兰啊，你这2天不在，你大伯他们又打上你那条船的主意了，又要卖，这回不是卖，是说要归龙集体支援渔业组，换着法子动我的船，这些年的账我记着。春兰回来的正好，大队新规矩，各家渔船统一登记。你那条船，我替你登好了。哦，替我登的，登到谁名下了？咱张家一个户头，自然登我这当家人名下。侄媳妇儿，这可是公家的规矩，你总不能跟公家对着干吧？规矩我认，可这船是我的陪嫁私产，大伯要登自己名下，那就不叫登记了。回应，有本事跟我上公社去！赵单位跟我几10年交情，看他向着谁？好啊，上公社。老赵，抽烟，没大事儿，我们张家分船登个记，你盖个章就成。这船我娘家陪嫁，大伯无权替我改登记人。可我大伯是想借登记2个字，把我的陪嫁划了进他兜里。您评评理，这哪叫登记？分明是我大伯要抢别人的东西。老赵，几10年交情，家务事儿你可不能听个媳妇儿的胳膊肘往外。大伯，媚人陪嫁不叫家务事儿，叫战产。赵干部认的是规矩，不是交情。你要真拿交情压他破例，那是害他，让他落人话长。这媳妇儿说的在理儿。守山，我先前想着和气，可他这几条条条戳在规矩上，我驳不倒。船产权归谁登谁，即刻改回原主。还有，现在是鼓励搞副业，自家的船出海卖鱼都随他，谁也管不着。大伯，您揣着册子来，是笃定赵代人跟您交情深，准帮您吧。可您算错一样，公社认理不认交情。您以为攥着当家的名头就压得住规矩，可规矩只站在有理的那头。这船是我的，说到天边，谁也翻不了。春兰，我今儿才知道，讲理比拳头还硬。这片海能给的，远不止1船鱼。等着吧。娘，您评评理，一条到嘴的船，让那小蹄子几句话就给搅黄了。如今全村都看咱大房的笑话，这口气我咽不下。他那张嘴邪门，连赵干部都叫他绕进去了，硬来怕是不成。慌什么？他翅膀再硬，也硬不过一个穷字。我就拿分家吓他一下，一提分家，孤儿寡母的，还不吓得哭天响地，跪着求我别改。还是娘有算计，吓唬吓唬他，让他知道离了大房就得饿死。高还是娘高，不动真格，白得一个听话的2房。今儿把人叫齐，是有句话要当着列祖列宗说道说道。这个家我看是有人待不惯了，既然嫌大房这锅饭吃着憋屈，那就分吧。娘也是心疼2房，有时候还身子骨，3天2头汤药不离口。小何一个丫头片子，还赖在学堂里烧钱，这么大一摊子累赘，跟着大房多憋屈呀！当然喽，一家人哪能说分就真分，乃这也是气话。只要你们2房往后懂事儿、听话，知道谁是这家的主心骨，这话就当没说过。怎么，春兰吓傻了？这会儿知道怕了吧？趁早认个错，服个软，奶心一软，这家不就不分了吗？也怪不得你怕，没了大房这棵大树，一个病秧子，一个赔钱货，一个窝囊男人。你少含血喷人！媳妇儿出了这门，我看啊，喝西北风都赶不上道。哼，大伯母，我倒要谢谢您，替我把这话挑得这么明白。我进这张家门，粗粮啃着，破屋住着，挣的工分记别人名下，连陪嫁船都有人惦记着往兜里猜。
大伯母，您说说，我赖在这大房底下，图的是哪门子的大树？您口口声声说我们二房是吃干饭的累赘，是赔钱货。那我倒想当着这满堂的人问一句：这些年二房下的力流的汗挣回来的工分，是谁数着往自个儿碗里扒的？到底是谁离了谁，才真要喝西北风？分不分家是我这当奶奶说了算，轮不到你个媳妇多嘴。我再给你个台阶，只要你们二房往后老老实实听大房的话，这事儿我可以既往不咎。奶这话可算说到我心坎里了。分，我同意。你说什么？奶金口玉言，说分就分，晚辈哪敢不从？可这回别又改口说是气话啊！你还真敢分！我把话撂签，分出去可就没有回头路了。到时候你哭着回来求我。大伯母，您怕是把话说反了，哭着回来求的未必是我。你们拿分家当鞭子，赌我离不开这口锅，想抽得我跪地求饶，往后任你们搓圆捏白。可惜啊，你们递来的这把刀，正好够我斩断这一身的枷锁。老院是祖上传的，供着列祖列宗的牌位，归大房。水田家计存粮都是大房这些年攒下的，也归大房。二房嘛，那2间偏屋加上春兰那条陪嫁船，够了。可别嫌少啊！净身出户是你们二房自个儿闹着要分的，怨不得旁人。谁让你们尽是些吃干饭不尽相的呢？大伯说的在理，老院供着祖宗，该归长房。田和家伙，大房人多，用得着，都拿去。春兰，这么分，二房净身出户，太亏了。你再想想。不亏，房、田家事，我一样都不要。我只要2样东西。头一样，我的陪嫁船，这是我娘家爷仨凑钱给我傍身的私产，拿回来天经地义。第2样，村西头那片烂泥湾。烂泥湾，那又腥又臭的死滩，种不了粮，盖不了房，涨潮泡着，落潮踩不进脚，白送这么多年都没人要啊！这媳妇儿脑子是叫大房气糊涂了吧？放着青砖瓦房不要，要块臭泥滩。春兰，那地方寸草不生，你要它干啥？妹，房子田地是硬货，那滩潭是个填不满的无底洞，你可想清楚了？哥，我心里有数。要，那烂泥湾归你。好省得大房年年交那份没用的贪图钱。春兰啊，大伯母把丑话说前头，签了字可就没有反悔的份儿了。村长，快写！老院、田、家伙归大房，偏屋、陪嫁船、烂泥湾归二房，白纸黑字写清楚，谁也不许反悔。慢着。一个念过书、精得跟猴似的媳妇儿，放着瓦房水田不要，偏要块白送都没人稀罕的臭滩，这里头怕是有名堂。娘，管他什么名堂，他要臭泥滩是他自个儿犯傻。这白捡的瓦房田地还嫌到手太快，再问下去，他真变了卦，咱哭都没地儿哭。可眼下这瓦房、水田、水夹子，白花花的全归了大房，罢了。先把家产攥到手里再说。村长，劳您再添一条，2房从此两清，各不相干。往后大房的事与二房无关，二房的事也不劳大房过问。应该的，两清，各不相干。造孽哟！好好一个媳妇要那块臭泥滩，这是要活活饿死自个儿啊！我算是开了眼了，要破船，要臭滩，还净身出户。张家祖上积了大德，才摊上这么个傻媳妇儿，把偌大的家产双手捧到咱大房碗里。春兰呐，我劝你趁早认命，守着2间破屋，一条烂船，一片喂不饱人的臭泥，往后有你哭的时候，到时候可别舔着脸回来求大房。大伯母，您今儿这笑我记下了，我只盼着往后您回想起今儿这一场笑得有多响，到时候哭的就有多啃。呸！脏话！净身出户的穷光蛋还敢咒我，我倒要看看你能翻出什么浪来。跟我说句实话，你到底图的什么？二哥，
你还记得你跟我透的那句话吗？上头风向松了，鼓励各家自个儿搞副业，别人守这片海只会一网一网的捕。看我懂这片烂泥湾的泥肥水活，避风潮流缓。但是我家世代种地，我并不会捕捞的技术。那就先做起来。我也不懂怎么看早晚潮水，赶不上鱼群。先做起来。还有我也不懂怎么分辨暗流，怕出海遇险。先做起来。往那儿，水色发暗，打着旋儿的地方。那片深水，打鱼的都爱扎堆西边浅滩。他们守着老经验，这几日水温降了2、3度，大黄鱼早顺着暖流往深水的暗流带聚了。信我，下网。这么多，你咋算得这么准？不是算得准，是懂它。海不骗懂它的人。前世我做了半辈子水产研究，鱼汛、回营、水温、盐度，这片海里的门道，我在实验室里翻来覆去研究了整整20年。鬼，这一船黄鱼顶咱半个月的收成。二房那媳妇儿邪火。哟，我当是谁呢？我当是谁呢？这不是净身出户的二房吗？怎么撞大运了？蒙上一网，尾巴就翘上天了。撞大运，大伯母，分家那天是谁笑话我们要了条破船，活活饿死？这才几天，我这破船就装回来一船黄鱼。您那几亩抢来的水田，可换得回这满仓的鱼？你少得意！走了，狗屎运罢了。我们大防守着水田家制，旱涝保收，稳稳当当，哪像你们风里浪里刨食，早晚要出事儿。稳不稳当，看今儿这一船就知道。大伯母要眼馋，往后大可跟我们换换。大伯母，当初您和奶天天挂在嘴上，说我们二房是累赘，离了大房这口锅就得饿死街头。可今儿您瞧瞧这满仓的鱼，再瞧瞧您那空篮子，到底是谁离了谁活不下去？可不是嘛，当初都说二房是拖累了，这一分家，倒显出谁有本事了。我公公那腿伤的方子，抓3副，要好的。家里还紧，这些买这干啥？给爹治腿，给娘做身衣，给小何添支笔，一家人吃顿好的，这钱就得花这上头。这药，爹这腿拖了好几年，没舍得抓过一副好的。进这个家几10年，头一回有人给我扯布做衣裳。嫂子，我一定好好说，将来报答你和哥。今儿这一天跟做梦似的，我头一回觉着，咱这日子真有奔头了。一船鱼只是个开头，这片海能给的远不止这些。出海是让咱们活下去，那片滩涂才是让咱们真正翻身的本钱。等着吧。大伯母，当初您和奶天天挂在嘴上，说我们二房是累赘，离了大房这口锅就得饿死街头。可今儿您瞧瞧这满仓的鱼，再瞧瞧您那空篮子，到底是谁离了谁活不下去？可不是嘛，当初都说二房是拖累了，这一分家，倒显出谁有本事了。我公公那腿伤的方子，抓3副，要好的。家里还紧，这些买这干啥？给爹治腿，给娘做身衣，给小何添支笔，一家人吃顿好的，这钱就得花这上头。这药，爹这腿拖了好几年，没舍得抓过一副好的。进这个家几10年，头一回有人给我扯布做衣裳。嫂子，我一定好好说，将来报答你和哥。今儿这一天跟做梦似的，我头一回觉着，咱这日子真有奔头了。一船鱼只是个开头，这片海能给的远不止这些。出海是让咱们活下去，那片滩涂才是让咱们真正翻身的本钱。等着吧。春兰，
这满滩的臭泥，你天天往这钻，到底要刨啥宝贝出来？今年你别嫌它臭，这泥肥着呢。你看潮水一天来回2趟，冲得又干净又不猛，风还刮不着。这地方天生就是养生子养谷粒的宝地。春兰呐，这地方祖辈都说是块死滩，种不出养不活，你可别白费了力气。爹，那是他们不懂法子，这海货啊不用出海抢，撒下苗它自个儿在泥里长。等头一茬养成了，保准让全村都开开眼。这片滩潭，前世我在实验室里翻来覆去研究了半辈子。这样的好地方，别人躲着走，我却是做梦都想找。嫂子，这一根根竹竿是做啥用的？这叫做哪块地撒了多少苗，啥时候撒的，啥时候能收，都得记清楚，心里有本账，才不会瞎忙活。活了大半辈子，头一回觉得这日子是在往上奔，不是在往下熬。哎呦喂，我当二房发了大财呢，原来是钻臭泥沟里刨食去了。大伙儿快来瞧瞧啊！放着好好的日子不过，全家老小泡在臭泥塘里，这是穷疯了，魔怔了。那破滩白送都没人要，他当宝贝供着。我看啊，这媳妇儿的脑子是叫海水泡糊涂喽。大伯母，您就搁田埂上看着，等我这臭泥沟里一筐筐往外抬海货子的时候，您可别眼馋。就你那烂好，我把这话撂这儿。你要真能从那泥里抛出钱，我这名字倒过来写。那大伯母可得记牢您今儿这句话，头一回先养蛏子和花蛤，这俩好养活，长得快又好卖。等咱摸熟了门道，再多养别的。这一下把卖鱼的钱全砸进泥里，万一养不活。今年你信我出海回回满仓，就信我这一回。出海是靠天，风浪说来就来，可这滩涂养殖是靠人靠法子，它稳它长久。咱二房要真翻身，不能光指着一条船一网鱼。成，我信你，砸就砸，轻着点儿，匀着撒。这些小苗就是咱往后的指望。这滩等你这么一收拾，要真有了个正经模样。嫂子，等这些长大了，卖了钱，是不是就能盖新房子了？不光盖新房，到时候啊，供你念书，给爹治腿，给娘做新衣，样样都不用愁。别人养海货是撒下去听天由命，到你这儿，倒像是在算一笔准账。本就是笔准账，啥时候撒苗，天多暖长得快，啥时候能收，我心里都有数。全村人都当我魔怔了，守着块臭泥，可他们不知道，真正的聚宝盆从来不在人人都盯着的地方。等头一茬海货破泥而出的那天，就是刘桂香把名字倒过来写的那天。叹什么气？当初拼尽全力抢来的上等肥田，还能不如二房那人人嫌弃的臭泥滩？往年都是老二当牛做马伺候，今年咱们自己种，凭啥不行？你也知道往年有老二，咱们一家常年甩手享清福，真轮到自己扛事儿，才知道种地半点不省心。再没人悉心打理，这田大概率要荒了。爹娘，别瞎忙活了，晒得难受。家里田地家产都攥在手里，再差也饿不着我，我还要静心温书呢，别打扰到我了。哎呦，我的宝儿，快躲树底凉下去！念书是头等大事儿，最费脑子。这些又脏又累的粗活，哪用你沾办下手？有你爹顶着就够了。真是现世报，抢了全村最好的水田，如今懒得出力儿孙浇灌，好好的良田硬生生要荒废了。当初一家子高高在上，坐享二房的辛苦成果，还天天拿捏欺负人，现在分家高低立马就显出来。谁揽新滩守着金山也留不住，踏实肯干，踩着烂泥也能翻身。今年把进水口再疏通半寸，种田靠天，养滩靠人。今儿潮水稳，多存活水，抻苗才长得旺。真是奇事，人人透气避之不及的废滩，经春兰之手打理，反倒比咱们种了一辈子的水田更有盼头。装模作样，不过是几滩烂泥瞎折腾，真能种出金子不成？我就不信，最后能真翻身。这烂泥湾要是真能挣钱，二房彻底翻身，往后咱们大房永远抬不起头。这福气绝不能让他们独占。春兰呐，这腿抹了你抓的药，下地干活也有力了。
爹，慢慢将养，等滩里的海货一出，好日子还在后头呢。嫂子，我走了。先生夸我字写得好。娘，您瞧，这才几天，二房就晒鱼干腌咸货了，秀莲的贱骨头还穿上新衣裳。起来了好，起来了才有咱下嘴的地方。走，进去看看孙子。哎呦，景年呐，娘惦记你们，特意。奶，大伯母，稀客，坐。景年啊，都是一家人，你们二房有出息，奶打心眼里高兴。可你大伯家最近光景不好，田里收成差，文斌又要说亲，处处要钱。你们既起来了，念在血脉份上，是不是该帮衬帮衬大房？可不是，一笔写不出2个章字。你们打的鱼晒得干，鱼一半给我们，天经地义。奶说的是，一家人是该互相帮衬。奶，您还记得这个吧？分家那天，白纸黑字，您和大伯都按了手印，2房从此两清，各不相干。大房的事与二房无关，2房的事不劳大房过问。这话可是大伯当初抢着应下的。当日分家产，瓦房、水田、大房一样没落，全占了去。我2房净身出户，就分着条破船。大伯娘，那会儿您笑得多欢啊，说我们要条破船，活活饿死。怎么这才几天，倒惦记起2房的鱼了？一张纸算什么？我是你奶，长辈开口跟晚辈要点东西，还要拿字据去说话，你眼里还有没有尊卑长幼？奶，尊卑长幼我认，可这字据不是我要立的，是大伯当初怕我反悔，抢着天抢着暗的手印。当初把我们当累赘往外分的时候，怎么不讲血脉？让我们净身出户，怎么不讲长幼？这会儿见我们凭本事起来了，就想起一家人了。奶，天底下哪有这样的道理？你这是白眼狼，发了财就六亲不认。大伯母这话我可不爱听。什么叫六亲不认？这鱼是我和景年起早贪黑，风里浪里一网一网打回来的。您大房守着旱涝保收的水田，凭什么伸手要我拿命换来的东西？这条拿去尝个鲜，是我这晚辈的孝心。可要说云春城分进账，白纸黑字在这儿，各不相干，谁也别越了这个界。分家时把人往死里挤，这会儿又舔着脸来要鱼，可不是，二房那媳妇儿在理。娘，这口气我咽不下。急什么？他现在是靠那条船那片海，那我们照着做。幸亏你留了那手，把字据收着，要不然今儿这渔获怕是又要被大房生生刮走一层。分家那天，我大方把家产全让了，只贴那一条两清，图的就是今日。他们贪抢着按手印，这纸往后就是挡他们伸手的墙。这盯上的，怕不是这几条鱼，是我们赖以活命的那条船。老四啊，这事儿就托你了。二房那媳妇儿出海回回满仓，准是寻着了什么好渔场。你会驾船，悄悄跟着他，把地方给我记牢喽。记准了地方，你自个儿去打。往后那片海的鱼，谁打是谁的。他能靠海发财，你凭啥不能？婶子放心，他能找着的地方，我孙老四还找不着，保准把那片渔场摸得门儿清。就这儿，错不了。明儿老子也来这儿下网，保准发财。邪门了！昨儿这儿还满是黄鱼，今儿咱一条都没了。好你个林春兰，你是不是使了什么阴招？一样的，你满仓房，我空网，你是不是把鱼都赶跑了，故意诓人？孙老四，你跟了我一天，记了一路的地方是不是？可你光记住了地方，没记住门道。我问你，昨儿那片海水温多少？潮往哪儿走？黄鱼是几点浮上来？追的什么时？你答得上来一样吗？这海里的鱼跟着水温潮流走，
今儿在这儿，明儿就游到别处去了。我看的是天，是水，是鱼的性子，不是死记一个地方。你守着我昨儿的老地方，就想守株待兔捞一船鱼，那不叫打鱼，那叫做梦。再说了，孙老四好端端的跟我一天做什么？背后是谁撺掇他来偷学？我看啊，这事儿还得问问那出主意的人。好你个刘桂香，说的天花乱坠，让老子偷学发财，发个屁财！害老子白搭一天油钱，还当众丢这么大人！我说呢，原来是大房在背后使坏，自个儿不敢，撺掇老四来偷学，偷鸡不成18米，活该！偷学，学个皮毛去，白忙活一场，还把大伯的脸又丢了一回。这回是偷学不成，可他们不会死心。偷学不成，那就来狠的。他二房不就靠那条船出海刨食吗？船没了，我看他拿什么翻天。凿船，这要是让人瞧见，3更半夜，浅湾没人，船底凿2个窟窿，出海就漏，谁能赖到你头上？就说船旧了、烂了，神不知鬼不觉，他哭都找不着地方哭。成，今儿后半夜我就去。孙老四偷学被我当众揭了，大房丢了那么大脸，这口气他们咽不下。偷学不成，下一步就该来硬的了。景年，起来，今晚咱不睡了。这么晚去哪儿？守船。我把咱那条好船白天悄悄划去瓦当里藏了，浅湾泊的是村头王老蔫那条快散架的旧船。真想动手的人，今晚自个儿会露头，咱们就蹲着等他。孙老四，3更半夜凿谁的船？好啊！我说这2天怎么听说有人夜里在湾子边转悠？原来是来毁船的。我就是路过，瞧这船眼熟，帮着看看。路过还随身带凿子和锤。孙老四，你上回偷学渔场，白搭1天油钱，这回又摸黑来凿船，我就问一句，白吃这份埋汰，担这份牢狱的风险，你图啥？这船凿沉了，对你孙老四有一个铜板的好处吗？老四，破坏人家私产是要送公社进局子的，你一个人担，还是把背后指使你的人供出来，你自个儿掂量？不关我事啊，村长，是刘桂香，是给了我钱和酒让我来凿的，偷学也是他撺掇的，我就是个跑腿的呀！果然是大房，偷学不成就来毁船，这心也太黑了。各位叔伯婶子都在，我今儿把话撂这儿，这条船是我娘家爷仨凑钱拿命换来的陪嫁，谁再敢打他的主意，不管是明抢还是夜里来凿，那就不是家务事儿了，是毁人财产。村长做主，直接送公社。对，这事儿我做见证。老四今晚这凿子这锤，我先替全村收着，谁指使的跑不了。他也是被人当枪使的，可那出主意递钱递酒的人总不能躲在后头，把脏活让别人干，脸面还留给自个儿吧。要不是你早防着一手，把好船藏了，今儿这船真凿沉了，咱出海的营生就全断了。我这亲娘亲嫂子为这眼红，竟能下这样的黑手。春兰，往后这船这摊，咱得日夜看紧了。爹，景年，别怕，他们越是使阴招，越说明咱二房这日子真让他们眼红了。船我保住了，可他们真正该怕的还在后头。摊里的头一茬蛏子蛤蜊，今儿就到开收的日子了。听说风媳妇儿今儿要在臭泥里抛钱，都来瞧啊！净身出户的二房要在这烂泥塘里抛金子喽！我看啊，刨出一筐臭泥都算他本事。大伯母，您站好了别走，金子刨不刨得出，一炷香就见分晓。我的乖乖，这身子比集上卖的还肥一圈。祖辈都说是死炭，到春兰手里活了，还活成了聚宝盆。这一茬得值多少钱啊？大伯母，您还记得分家那天站我跟前笑话我要块臭泥活活饿死吗？您再瞧瞧这满摊的臭泥，
您当初还撂下句狠话，说我要能从这泥里刨出钱，您就把名字倒过来写。这会儿全村都看着呢，这名字您是打算立着写，还是倒着写？现世现报，人家踏实肯干，踩着烂泥都能翻身，有先守着金山，还竟眼红下黑手。这蛏子个大壳薄肉肥，是哪儿来的货？我在镇上收了10年海货，头回见这么齐整的。自家滩里养的，周主任要收？收，全收！城里国营饭店、副食店都抢着要活生鲜蛤，你这货多少我要多少。这一茬顶大房那几亩水田2年的收成。周主任，价钱好说，可我这摊一茬接一茬，往后是长期供货，咱得立个长约，按质论价。我保您货新鲜，您保我价公道，这买卖才做得长久。痛快，就冲你这份敞亮，这长约我签。这箩给爹再抓半年的好药，把腿养利索。这箩给娘和小何添2身厚实衣裳。这箩留着买第2茬苗。进这个家几10年，头一回手里攥着这么些钱，还是靠咱二房自个儿挣的。嫂子，我一定考出去，将来挣大钱，让你和哥享福。春兰，我从前总觉着忍着让着，日子就过去了。是你让我看明白，这日子是能靠自个儿的手一寸一寸挣回来的。娘，您是没瞧见那阵仗，供销社的人开着摩托来抢着收，咱大房的脸算是彻底踩泥里了。船凿不动，学又学不会。他那摊邪门，硬来是真拼不过了。拼不过就掀他的根。你们想想，那片烂泥湾原是村西的荒滩，早年是记在集体名下的。他开摊养海货，可曾走过大队夫包的手续，交过1分承包钱？没有。他这就是没经集体点头，私自圈了集体的摊，靠集体的地发大财。我明儿就上大队上公社去告。那摊得收归集体，重新公开发包，到时候摊一充公，重新发包，咱大房抢在头里包下来。他养熟的一茬海学摸透的门道，可就全成咱的了。他白忙一场，还得看咱脸色。还是娘有算计，这一撞不撕破脸，还占着集体的大义，告准了，把他连根端了。赵干部、村长，你们可得给全村做主。这村西的烂泥湾是集体的荒滩，他林春兰没经大队点头，没交1分承包钱，就私自圈了去发大财，这不是明摆着占集体的便宜，肥自个儿的腰包吗？就是，这摊得收归集体，重新公开发包，凭啥好处全叫他一家独吞？春兰啊，话我得问明白，这片滩原是记在集体名下的荒滩，这不假。你开摊养海货，产权手续可有个说法？他问着了吧？他哪来的手续？分明就是私占。赵干部，按规矩，这摊就该充公，重新发包。赵干部问的在理，产权手续本就该说清楚。那我就一样一样说给大伙儿听。头一样，这是分家文书，村长做的中人，全村按的手印，上头白纸黑字写着：村西头那片烂泥湾归2房。大伯，分家那天是您嫌他是喂不饱人的臭摊，抢着往2房头上塞的，还催着村长写清谁也不许反悔。怎么今儿他值钱了，您又想起他是集体的了？分家分的张家自个儿的东西，集体的荒滩，你们有什么资格私分？这张纸压根算不得数。奶说的对，分家单分不了集体地，所以我从没拿它当贪腐的产权凭据。赵干部，您要的手续在这儿。分家一得了这片滩，我头一件事儿就是照着上头鼓励社员开发荒滩，谁开发谁受益的政策，去大队正式打了承包申请，签了承包合同，交了3年的承包钱，收据在这儿，会计同志的账上一笔一笔记着呢。不错，几个月前林春兰确实来办过荒滩承包，合同、承包费、手续齐全，都在案。不可能，你哪来的手续？我开摊头1天就办好了。你以为我是撞大运的愣头青，能由着你们说充公就充公？都听清楚了，这片荒滩早几个月就依政策合法发包给林春兰了，合同在案，承包费交清，白纸黑字，这摊的承包权铁板钉钉归2房，政策保护，谁也不许夺。还想收归集体重新发包，荒滩早发包出去了，哪还有第2片给你们包？上头如今鼓励的就是这种肯下力气把荒滩变宝地的社员。你们不去学着开荒致富，反倒来告开荒的人，这状告的糊涂。这摊白送了多少年，没一个人肯要。
我一张一张泡在泥里刨出来的活路，不偷不抢，手续齐，承包钱交得清清楚楚。你们眼红，我不拦，可眼红归眼红，想借集体2个字把我拼命挣来的东西端走，这算盘打错了地方。闹了半天，把政策的东风白送给人家定死了，这才叫偷鸡不成蚀把米。你可真沉得住气，人家告上门，我心都提到嗓子眼了。你倒好，手续老早就揣兜里了。分家那天我就想明白了，这摊一旦养出名堂，红了眼的绝不止大房一个。手续这道墙得赶在他们动手之前先砌牢。托大房这一闹，全村都听真了。开荒摊能发财，政策鼓励，谁开谁得。